實自沒阿怕，來吧傲較緊。人生本來就困難重重，怨嘆無路用意志有堅定，成功失敗依靠是本領。生活問題迎刃而解，無跨快運亦是好運，換到是離手是解，遇困難得有時破難題反互恐，慢慢拿上方法只拿手動心，化為意用心體會，慢慢那符號融化幾個問題。上帝為你關機新夢堂，都是幫你開啟新春天，下有困難的代志。